保时捷的发动力大修我们从来没有中断过这个已经形成套装化28000拍，没有什么好分享，也没有什么好说的了我们要说的是底盘整备这一块，如何能够换为原厂的配件，又能省下一大笔钱。你看一下这些上摆臂跟下摆臂我用的全部都是途锐的配件，那么跟原厂有什么区别呢？毛区别都没有。你看一下这是猫牌，这是大众牌，保时捷三角标，这个是途锐的配件。包装是途锐的，那么就是途锐配件；包装是保时捷的，那么就是保时捷的配件。那一根摆臂的话，价格相差1000多块钱。这个下臂也是一个道理看一下。途锐的配件上面有保时捷的途锐的猫牌的还是老样子除了包装不一样的话，其他一模一样的最厉害的就是这个调整轮这一套像这种一套下来如果用原厂的话，那价格贵的吓死人。原厂的一个轮子可以把这一整套覆盖掉，那是差别多少呢？自己想想就知道。这样子一套下来的话，既能保证原厂的品质，掏的却是大众的钱为什么我会一直强调这个事情呢？一个是我也怕那个奸商拿这个大众的换个原厂包装当原厂卖给我。另外一个呢，明明知道它是一模一样的东西，能省下这么多钱，为什么不去省它呢？是不是？